各位同学好，我们来看这个例题。那这一题是比较特别的一个题目，有需要介绍一下，同学遇到题目才会算。好，他说有固体跟纸品相距100公分，那在这两个之间放凸透镜，可以产生实像在纸品上。那如果把凸透镜向纸品接近20公分，物体位置不变，屏幕位置也不变，但是凸透镜移动20公分，又可以产生实像在纸屏上，那这样的现象称为共轭成像。那求这个物距还有凸透镜的焦距，那我们一样就只是把薄透镜公式拿来用，那就是它其实并没有告诉我们像的位置，它也没有告诉我们焦距，可是我们可以自己假设，就是我们假设物距叫做 P，那 P 分之一加上像距的话就是100减 P，因为它总共是100公分，所以就像下面这个图这样子。第一次是物距是 P，然后像距 Q 是100减 P，那 F 也题目也没有说，所以就写 F 分之一，所以它有两个未知数，就是 P 和 F。那所以还需要另外一个方程式才可以解出 P 和 F。所以他说，当这个镜子向右移动20公分的时候，又可以成像。那新的物距就是 P prime 会是原来的 P 加20，那后来的像距 Q，新的像距 Q prime 就会是一样是100减 P prime，因为全部是100，可是100减 P prime 就是用100去减掉 P 加20，所以相当于100减 P 减20，就是80减 P。那它的凸透镜是同一个，所以焦距还是 F，这样就有第二条方程式，那两个未知数，两个方程式就可以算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两个式子做联立，那就会得到通分变这个80P 减 P 平方加1600，再减20P，就这里。然后左边是100P 减 P 平方，这里。那 P 平方消掉，那80减20是60，那再移过来100减60是40啊，所以最后变这样。P 就是40公分，所以第一格是40公分。那再把它带回去，P 带40，那100减4060，那40、60最小公倍数120，所以同乘120变成3加2等于120除以 F，F 是24，这就是第二格。再来第二小题，它问第二次的像，它的高度是第一次的像的高度几倍，所以我们要算一下它的放大率。第一次的放大率是负的 Q 除以 P，Q 除以 P，负的 Q 除以 P。那一开始的 Q 是100减 P，P 又在第一小题得到的是40，所以100减40除以40就是负2分之3啊，这个是第一次的放大率啊。然后再，可是他要问的是第二次的像高，那我们也要再算一下第二次的放大率啊，那就是用80减 P 去除上20加 P。80减 P 除上20加 P，前面有负号，所以第二次的放大率是负3分之2。好，那第一次的放大率也相当于是第一次的像高比上物距啊，物高，第一次的像高比上物高是负3分之2，第二次的像高比上物高是负2分之3。那我们想要知道的是第二次的像高比上第一次的像高，所以用第二次去除上第一次，第二次去除上第一次相当于负的3分之2除上负的2分之3，所以结果是9分之4。这就是第二小题。那第三小题是说，要产生这样的一个成像，它是有条件的，它是有条件的。那是什么条件呢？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小题，它说物体跟纸屏之间的距离叫 z，凸透镜的焦距叫 f，那可以产生共轭成像的条件是如何？那我们就把它通分啊，就是先把它带入薄透镜公式，P 分之一加上 Q 分之一，但 Q 就是 z 减 P。因为物体跟纸屏之间的距离叫 z 啊，所以 Q 就是 z 减 P，然后会等于 F 分之一。那经过通分之后得到这样的结果，z F 等于 PD 减 P 平方。那因为纸屏和物体之间距离 z 不变，那同一个凸透镜，所以焦距也不变，所以最后可以变的只有物体的位置 P 啊，所以把 P 作为一个变数，就可以把它整理成。P 平方减 z P 加 z F 等于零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这题的关键啊，就是要做过才知道要这样做。我们用判别式，我们把 P 当作是变数，然后用判别式来判断
P 在什么时候才有解，有实数解，那就是 B 平方减 4AC。B 平方这个 B 系数就是今天是猪，然后前面 P 平方前面平方向的前面系数是一，那这个后面这里 4AC 的 C 是猪 F， 所以最后变成 B 平方是猪平方减掉 4AC 就是减4乘1乘猪 F， 这个判别式大于等于零才会有十根，那约掉一个猪之后得到猪要大于 4F， 所以第一小格就是猪要大于 4F， 那第二小格 F 在第一题算出来是96，所以猪要大于等于96，好，就是这样，谢谢同学。